房市不景气，换个产品业绩一样下下叫。房价太高，政府打房平息民怨，影响最大的就是房仲业者。不过部分双北以外的房仲店头，靠着经营土地、店面或是从化区，业绩仍有亮眼表现。全国不动产宜兰礁溪加盟店不止经营住宅，还卖农地。2014年业绩超过2000万元，也是全国不动产双北以外业绩最好的店。我们现在销售的主力商品啊，大概就是礁溪地区里面的套房，还有我们礁溪附近的农建地，农地自产，的成分非常多。不管这个景气的如何，那买气呢？比其他地区好一些，外来的、本地的各占比例大概各占了50%上下。永庆不动产全台业绩冠军，高雄新崛江店也和一般业者不同，主攻高总价店面。其他业者都是做住宅的产品，那我们是专注在店面，那店面的总价比较高，所以在去年房地产不是很好的情况之下，我们仍然能够维持业绩的长虹。我们也在2013年跟2014年这两年呢，也成交的店面总数是290间，平均不到3天我们就成交一间店面。看来房市虽差，只要找对门路，业者还是可以赚钱赚饱饱啦。东新闻台北报道。